电饭煲灯一直在闪，不能调节，怎么回事？其实像这种问题很简单，一般我们自己就能修好。我来告诉大家怎么修理。这个电饭煲品牌是个美的的，客户刚刚拿过来的。现在我们来插电试一下，插电过后灯是亮了的。好，按键现在起作用，但是你们看，立马就跳这个红灯了，看到吧？一直在闪。现在所有的按键不起作用，而且也不加热，一点温度也没有。电拔掉吧。像碰到这种情况，我们首先给它翻过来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个螺丝，我们直接用一把螺丝刀给它拧下来，然后把这个盖子给它往上提，边上撬一下。打开过后，里边就这样子的。像这种开盖子的电饭煲，一般都是有一个通病的，那就是这个旁边的几根线断裂了而引起的。比如你们看，这里有2根黑线已经断裂了，正常的是连接到这个盖子上面的，所以说它断了，这个电饭煲就检测不正常，所以说充电过后马上灯闪滴滴叫，按键不起作用。但是看这个线已经看不着了，断在里面了，所以说我们需要把这个盖子给它拆开。如果断在外面的话，就不需要拆盖子了啊。这电饭煲上盖四周都是卡扣的，所以说我们直接插一个东西，直接撬开就行了。好，这壳子就拿下来了。打过后，里面就这样子的。你们看，这里就是一个温控，这里是它的线，等于说就断在这里了。这个时候，我们把这个温控线给它往上拉一点，一般都是有距离的。好，拉这么长就可以了。然后从这边给它穿过去。再这样，我们直接给它接上去。这2个线不分正负极的，随便接。所以说，这样接上去也可以，这样接上去也可以。再准备一个电工胶带。然后直接拧上去，然后用胶带给它缠上去，做一下绝缘。再把2个线固定在一起，这样更牢固一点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盖子给它装好。再把这个后盖给它装好，这个把手一定要先拿上去。如果把手不拿上去的话，这样就挡住了。都是拧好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来再试一下。插电，随便按一个。好，现在声音好像已经正常了啊。看到吧？好像没有再跳了。这时间也显示出来了，也是正常的。按保温、按关闭都可以，看到吧？
说明没问题了。这里面也有一点点热了。好，插头拔掉。所以说电饭煲灯一直在闪，滴滴叫，不加热，大部分都是这个小问题啊。只要我们自己把它拆开，不花钱就能修好，非常简单吧？